好久没开饭了，今天吃碗面，好久没吃碗面了。多少次？来一口。这鸭搅半天搅烂，完了。这面真筋道，辣椒。豆皮儿。
我先们开饭了啊！噔，今天吃米饭啊，在家吃米饭，然后买了个烧鸡呢，我吃饭了，家人吃饭了，还买了块焖子，不多吃啊，要一小块焖子，我来一小份菜啊。换了以前我这饭量，我吃米饭吃好几碗，现在就吃这一小碗米饭，然后一小块焖子，这小盘这么小，一小盘菜，然后吃半只烧鸡啊。宝贝儿，那烧鸡吃的香吗？挺香的。爸爸，今天怎么吃的这么好？烧鸡挺贵的吧？哎呀，没事儿，前两天收拾家里，发现很多闲置的物品，把它们挂在闲鱼上卖了不少钱了。现在还有 AI 发布和托管功能，卖闲置更方便了。我已经回血了好几千，闲鱼真的太神奇了。哦，那太好了。是呢，然后多了不说，少了不漏啊！哎呦，半个吃烧鸡焖子就开造，搂的。买半只烧鸡，味儿真足。烧鸡真香，再来口焖子吃。别浪费啊！米饭拌菜，别浪费啊，吃干净。米饭吃完了，再搂这块焖子，就爱吃这种焖子，这都是新鲜焖子新做的，这都是当天做的焖子，而且这焖子一点防腐剂没有。别浪费啊！吃好了没吃饱，就一小碗米饭，一小盘菜，然后一小块鸡肉，完事还一小块焖子。换了以前的饭量，我得吃2个烧鸡，5碗米饭，得2筷子菜。现在就吃这么一点儿，我300多斤大胃袋。哎呀，没法，水手圆叔叔跟的，我吃这么少是有原因的，没吃饱啊，别浪费。我这体重一天一天往下瘦了，然后就因为现在少吃，就吃这点主食。下顿啥敬请期待。录了吗？录着呢。同学们，今天是5月25号，然后答应过播间那个朋友说，他说让我整生日的录个体重。今天天也挺热，然后这个视频不制作了，直接发。我说今天25号称体重必称，来，镜头拉近点，我先去下皮。这个视频不制作了。按一下归零，录了吗？这点下归零，点下去皮，按一下2上边就出来这个10斤，下边是公斤，再拉圆头上称。录了我整身了吧？行，镜头拉近，这圈真录，录一下这个小屏幕，上边多少斤177，下边355，是吗？我也看不见这。对，你录上这数字了吧？手机都录上。行，你往回拉，我下去。同学们，最真实的称体重啊，视频也不制作，我直接发啊。这是2025年的5月25号，量子大胃袋味真做体重这一块。这体重是多少？你们也看。350斤没有打开，我继续努力啊！我争取最快的时间，还要少吃锻炼，争取350斤打开它。谢谢关注，永远做最真实的自己，少吃，传递正能量，合理饮食，杜绝浪费。谢谢大家关注，好，关了。今天来到白洋淀这边啊，带老铁们尝尝这边小龙虾，我也想吃小龙虾了。都说这边小龙虾是挺好吃的。
带老乡品尝一下小龙虾烧烤。这龙虾看着个头不小呀。服务员美女，拿菜单呢？人呢？美女，点菜。好嘞。你们家都是什么味的小龙虾呀？有麻辣的，有酸蓉。我这两天嗓子有点疼，来个酸蓉的。行。麻辣的好吃吗？好吃。来个麻辣的。行。凉菜我来个辣皮儿。行。串有来5个金锅串。嗯呢。行，快点。哎。看好了是吧？老铁们，串上了，然后小龙虾，蒜蓉的我要小份啊，完事还有一个麻辣拍黄瓜，漏了串。不是人足。这烧烤烤的不错，撸这小串，我这个牙呢费劲。小龙虾啊，龙虾800克。龙虾味不错，蒜蓉的啊。老铁们，来个方便啊！这方便往这蒜蓉小龙虾里一放，味道嘎嘎的。这辣油。这世界真真假假，谎言满是虚。这世界好坏会多少朝暮，漫长路别赌上3步。我在这花世界，看谁赢谁输，继续。老铁们有点累得慌了，真的有包就行了，有点累。小龙虾真好吃，啥时候有机器可以包就行了。你看人生一场游戏，恍如昨日梦。这大饼啊，泡这个，这里边也挺好吃的。大饼泡面条都行。他们家炒的小龙虾味确实不错。同学们，这个小龙虾吃完了，这蒜香的非常好吃，然后这麻辣的非常好吃。麻辣的吃好吃的别光我自己吃，还有家人呢啊，这给我女儿带回吃的啊，真不错，这味道真的嘎嘎的，我连汤都吃的蒜蓉。有吃的来吧，白洋淀这一块啊。美女拿大包盒盖，美女拿大包盒盖有吗？有。好嘞好嘞，这大包。